继续要来讲这个无人机，伫即届的台湾灯会表现甲真出色。宜兰大学就有一座无人机的基地，这个无人机透过人工智慧的技术，做更加正确的定位，唔但会当帮农民喷农药，阁会当帮农民到高山顶去监控到农作物生长的状况。这当中有一个关键的人物，就是教练林祖钦，伊希望透过这个无人机，帮助农业更加科技化。 注意它的路径是不是在我们预期之内？中间会有一个什么障碍物？避开这。带学员操作无人机，教练林祖钦其实是宜兰的农家子弟，甲机械原理带回农地，希望用细汉时阵的飞行梦改变台湾农业。能不能用我喜欢玩的遥控飞机，像一个孩子一样，在田里帮助我爸做事，我爸可以在树下休息。 农夫平常时拢辛苦咧种作，不过若拄到这作物破病时，只会当甲时间走相约。 有时候一桶就喷了8分地，有时候一桶就喷了1.2甲，不是他故意的，是因为现实的作业是很艰辛。你要穿着雨衣，你要戴着口罩，你要晒着太阳，你要流着汗，你全部的力量都被泥土吸进去。即摆用无人机透过 AI 技术，甲定位的误差缩小伫15公分以内，比一般的 GPS 较精准，互农业更较聪明，农民嘛较省力。 Whisper the things we'd scream. 小常的概念嘛，伫好好哩。宜兰大学的生物机电系同款的研发，希望会当甲自动化科技甲农业相结合，并且成立南部第一座无人机的基地。它一直飞10分钟，我们想用这个电池大颗一点，高可以飞更长。结果我们忘了考虑是它太重，所以现在它飞起来大概只有30公分。 有一好无两好，学生用尽脑力，试搁试，要找出更较省力省时的组合。它未来的市场其实是相当的庞大，那也可以看到它的潜力跟前景。每一个宜兰大学生物机电系学生，拢爱考无人机的飞行证照，每一个人拢爱上山落海操控本领，才搁将这款的资源甲经验分享出去。 那也希望能够让在地的青农，甚至东台湾跟全台湾的这个青农，也能够来享用这样的一个教学资源。用科技反转农业，增加青年回乡的意愿，嘛希望透过经验分享，帮助台湾农业更加升级。